说过不是看到下面这些视频，大木我真的不敢相信，假面骑士的国语配音竟然会如此沙雕。首先是粤语版的狮王变身音效，一出场就震撼我妈一整年。紧接着是黑雷神君重新配音的开悟变身名场面，尤其是那句大橘子黑给锁上，更是堪称听过一次就会刻进 DNA 的传世经典。大橘子，嗯，叮，喳，嘿，给锁上。大橘子武装，大橘子我吗？是啊，那也去做真我。